停下脚步，不用再找了。这个视频给你演示一键搜索全网免费的视频素材、图片素材、图标、矢量图、音效、字体素材，全包，还可以直接输入中文，软件自动会转换成英文搜索素材。废话不多说，直接上。首先要下载 Quicker 软件，我开发的动作是基于这个软件的。安装好后，复制我的动作链接，按鼠标中键调出 Quicker 面板，点击加号，粘贴分享的动作，点击安装，点击打开动作。可以移动面板的，点击第一个模块，这个模块最好可以输入中文自动翻译成英文来搜索全网免费可商用的素材。输入中文后，它就会打开超多搜索免费素材的选项，可以单选或多选，排在前面的我都验证过是最好的。第一个模块可以搜索视频素材或图片素材图标矢量图。先尝试搜索视频素材，选中哪个就是用哪个网站搜索刚才输入的文本。自动会用默认的浏览器批量打开网站。你看超多的视频素材都是可以直接下载免费商用的，不用操心是不是英文搜索。找到下载即可，具体你用上看看。下一个网站，我不具体说是哪个网站，反正这么多选择总会找到你想要的。我主要解决了英文搜索问题，和哪个网站可以搜索免费商用素材，一键搞定素材搜索，不用再操心一个个点击，一个个翻译成中文搜索。有些视频要收费的话，就不要用这个了，多的是免费的。如果你觉得有用，点个关注。看下一个免费的网站，超多的。这个网站更多，有17万个视频片段。看你喜欢哪些了。可以免费下载。有些没找到是因为搜索的后缀不支持，删除它。下一个网站，这个网站是靠前排的，属于我推荐的，也有很多视频。删除的，搜索更精确些。没找到算了。
这个有390个关于狗的免费的视频素材，素材的多少看你的关键词的，你自己挑吧。这个网站不错，有免费的和收费的，看你选择了。这个网站超级推荐，看有多少不免版税库存视频，还有绿布视频。全是高清的。如果你觉得有用，点个关注。下一步演示图片素材。全部选择来演示。也是有很多免费图片素材的网站的。这个网站有照片插图矢量图。插图很多。PNG 插图。免费可商用。转成英文搜索了。网速慢就下一个网站。狗狗可爱。有8671张关于狗这个搜索关键词的免费可以商用的图片素材。
推荐。如果你觉得有用，点个关注。免费的。2.6万张图片。才7张，算了。这个网站超多免费的图片。没找到，删除的看看。就4万多吧。这就是免费素材之王这个动作的实力。就3个网站就够了。这个网站的图标就多。挺可爱的图标啊。下一步演示免费矢量图。没找到关于猪这个关键词的矢量图。换一个关键词。这个网站的矢量图就超多了，推荐。
没找到，看你关键词的。要更多就要开会员啦。找猫这个关键词就多。推荐。服气了，这个网站超级推荐。我是把它放到最前面的。如果你觉得有用，点个关注。下面来演示音效素材。下雨这个音效关键词，可以单选或多选，这里就多选来演示。这是下雨的视频素材，你也可以下载下来提取音频。这里就是全音频形式的音效的免费素材。Audio Jungle. Audio. Audio Jungle. Audio. Audio Jungle. Audio Jungle.可能是翻译的关键词出问题。这个推荐音效素材很多。
至于素材，至于素材，至于素材。这个网站需要手动输入关键词搜索。至于素材。爱给这个网站也有很多音效。下面来演示更多的图片素材。全选。AI 模特照片。要收费的，那下一个网站。照片还是挺多的。这是具有的很多照片都是日式风格可商用的。这个也是日式风格图片。这个搜图神器网站有很多免费的二次元图片。还是挺唯美的。
搜索到的图片多少还是与关键词有关。这个网站推荐，我都把它排到最前面了。50多万张关于蝴蝶的免费可商用的图片。这个网站也有上万张图片。这个有12万张。下面来演示更多的矢量图形素材。全选。这个模块是不支持搜索的，只能手动在网站上搜索。无效了，下一个网站。这个网站有很多。有很多关于天气的图标。这里很多关于设计的图标。免费的 SVG 矢量图标。谷歌的素材图标。这个2个网站搜索有问题，我要修改下动作。
删除了预定搜索的内容。是有很多彩色的矢量图片。下面演示大部分是国内的免费素材。只能单选，我要修改下动作，让它支持多选。可以多选了。当然国内的也很丰富，就是有的要收费。爱给这个网站有音效配乐视频3立平面，加入它的会员算是不错的选择。
比较多酷炫的图片。这是字体图片识别。下面演示主要是国内的素材搜索。输入中文关键词，选择搜索类型。先测试搜索图片的。海报 PPT 类型的图片。看你个人喜好选择那种图片了。下面演示国内的视频素材。4K 好的都要收费。觉得有用的话点个订阅。下面演示字体素材。这全是免费字体。
有免费的英文字体和中文字体。开源免费字体。识别字体的网站。免费商用中文字体。推荐这个免费下载字体的网站。觉得有用的话，点个订阅。